是我了，下蘑菇了。农村会里赶上下雨怎么办？这好像是很多朋友的一个疑问哈。今天呢也是个好日子，不过呢天上下上了这个幸福的小雨哈。今天就带大家看看农村的雨中婚礼，看是怎么办的，有什么办法来应对。嗯，开始搭棚子了，已经搭好了一个，咱们去看看那个。这个棚子，这里是多少桌？16桌，而且这个大棚只要是有场地，可以无限的延长哈。虽然下雨，但是不耽误大家伙干活，帮忙。看看，今天米饭这是蒸的，煤气罐蒸的，不是电的。虽然天下雨啊，但是盖雨的环节一点也不能少，热闹也不会减。统一服装啊，等会儿给他照一下。我看着你的那意思了。哎呦，还是屋里热闹。这只小围裙挺好，还能当浴衣用的。好像是防水的。哦，这锅鱼，这块好像这玩意儿哈，看小桌布配身上，这桌布配身上配老喜庆了。看看这点棚也搭上了，雨中帮忙是不是更能体现出这个浓浓的这个乡情？虽然有下雨有点困难，但是大家伙都不会站着瞅。嘉宾正准备着盛装出席，亲眼目睹这一浪漫的婚礼，红毯洒满花瓣，爱情在洋溢，你我在调整着紧张的情绪。 Love you, love me, 神圣的一刻开始记录珍惜。 Love you, love me,这这份爱你我都未缺席，我想和你结婚，做炙热的亲吻，我想和你在这儿开始私定终身。香槟塔前许下了誓言，白头偕老是我一生夙愿。我想和你结婚，做最幸福的人，穿上让朋友见证我们礼堂里营造出浪漫气息，就让我给你一场想要的最美的婚礼。哇，拉走了！哎呦，烫！刚端出来不烫。我开跑。开吧。是了哈。我在调整着紧张的情绪。Love you, love you, 你到吧，我想和你结婚，做炙热的亲吻，我想和你在这开始私定终身。香槟塔前许下了誓言，白头偕老是我一生夙愿。我想和你结婚，做最幸福的人，穿上婚纱让朋友见证我们。